Herkese merhaba, e, 39. İstanbul Film Festivali'nde e, filmini göstereceğimiz Çinli yönetmen Jia Zhangke ile be, beraberiz. Deniz Mavileşene Dek Yüzmek adlı filmini e, çevrim içi gösterimlerimizde gösteriyoruz. E, kendisiyle de küçük bir sohbet yapalım istedik. Hoş geldiniz. Thank you. Thank you 因为中国是一月二十三号武汉就封城了，然后那之后呢，经过一段时间的这个比较比较禁足的时间，大家都要保持社交距离，也都不能出门。 但是这,这个五一以后呢，基本上我生活的城市北京已经恢复了正常。呃、当然大型的这种聚还是不可以，电影院还没有开门、呃。但是一般的购物啊、工作啊都都被允许了，社会在逐渐恢复这个秩序 Peki, film kranında b i film k r a n n d a o、呃、k u d u m u z b i mektubumuz var. O mektubumuzda yıllar sonra şunu d i y e c e ğ d e m i s t i n i z İki ç e ş t yönetmen a r Olarak, 呃、因为呃，我想呃，就是新冠疫情它是前所未有的一个公共的卫生事件，然后是整个人类面临的一个危机。我觉得在这个新冠疫情面前呢，它呈现了人类的脆弱。 呃，就虽然我们科技啊、经济科技很发达，经济连接很紧密，但是面对这样一个潜在的无形的这样的一个对手的时候，人类脆弱的一面就显示出来。那么由此呢，也产生了很多需要我们值得思考的东西啊、呃，比如说这个、呃，比如说单就电影来说，再也没有这个时候。 我们更加的理解电影为什么是一个聚众的艺术，为什么电影是，呃，电影会为什么会有电影院，为什么会有一百个人、两百个人、三百个人要聚集在一起看电影？啊、呃，因为当新冠疫情让我们无法离开家门、无法这样聚集的时候，我们反过来可以对很多，包括我们自己从事电影有新的理解。嗯、呃，我想它会让我们对人性、对社会、对人与人的连接有。 Zaten yazınızda da bizi dünyayla dürüstçe ve cesurca yüzleştireceğini söylemişsiniz. Ee, siz bu bu bunu okuduktan sonra sizin bu bu açıdan daha iyimser biri olduğunu sonucuna varabilir miyiz? Yani ileriyi daha iyimser gördüğünüzü düşünebilir miyiz? 嗯，因为可能是因为呃，因为我自己我们在二零一三年呃中国经历过 SARS，呃，我不知道那个时候土耳其呃情况怎么样，可能欧洲没有这个太多 SARS 的这样的一个经经历。那我呃二零一三年就是十七年前经历过 SARS，那个时候一开始的情况跟这个新冠疫情非常像，也是突然突如其来的。呃 前所未有的这样一种人们的这样一种恐慌，然后在这个恐慌里面，逐渐的这个寻找摆脱它的办法来来来来来，包括隔离啊，包括治疗啊，那么就是经过半年的时间，事 r s 最终啊，它就呃就消失了。 呃，那呃，这个新冠疫情，呃，我觉得它虽然这个可能据这个医学家说比 SARS 要复杂很多，但我相信人类的智慧，呃，总总有呃一个时间段是能够战胜它、克服它，呃，那重要的就是说在这这样一个过程之中，人类的代价有多大啊、呃？这是我们需要反思的地方，而这个反思呢，它有全方多多方位的。 呃，正因为过去的正正常的生活被中断了，那我们可以很好的去理解过去人和人之间是怎么连接的，啊、呃，就现在呃，很多国际线已经封闭了，航班也停止了，呃，文化交流仍然在进行，啊、呃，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这也是我。 非常支持这个线上影展的一个原因啊，虽然我热爱的电影，它对对我来说，它应该是在这个电影院里面放是最好的一个跟观众见面的机会。但是在这样一个特殊的阶段，啊，我们可以找到各种各样的办法来让我们的生活继续，然后度过这样一个困难。它需要人类相互的这种团结、相互的信任，也需要人类的诚实，就像。 法国作家卡卡米尔在业《鼠疫》《鼠疫》这这篇小说里所写的，啊、呃，在疫情面前，诚实是非常重要的。好、嗯，现在，呃，个个试试因为这个，呃，禁止在家嘛，那一段时间，然后呢，其实对于整个疫情。 人们的这个生活带来的这种影响，感触还是比较深的。呃，那正好接到了这个希腊这个电影节的邀请，呃，我很喜欢他们的这个创意，就是它是以限制为一个呃主题。这个限制呢，就是说，首先是拍摄条件的限制，在疫情的情况下，我们无法。 正常的拍摄，那么你手边有什么？有一只手机或者一个照相机，啊、呃，你都可以拿起来去拍摄。那我就选择用一个手机来拍。那么另外一个呢，就是禁足在家的这样的一个疫情期间的隔离状态，也是一种限制。那么，嗯，这样的一个命题，啊、呃，我觉得就是在在当时疫情还很严重的时候，能够让、呃、这个。 不同国家的导演快速的用电影来反映我们的这个做出。 艺术的反应，我觉得这个非常好的一个契机，所以我就加入进来。那访客这个呃短片呢，它只有不到四分钟，不到四分钟呢，其实一方面是生活形态我们的改变，过去的礼仪见面要握手啊，然后见中国人见面要上茶，变成了这个见面要量体温，然后这个也会给你送上一瓶洗手液，啊、呃，在这种背后。 实际上就是带来了我们对于过去我们这个常态化的生活里面那些思念的东西，那些我们看起来被阻断了的生活方法。电影的最后是我以前拍的一个纪录片的片段，就是有很多人拥挤在一起来看，看这个看一个演出啊、呃，成千上万的人啊、呃，我我我我觉得就是。 在那个阶段，我无比的想念人山人海的时刻。我想、嗯、sorry，我想再补充几句。嗯，啊，uh, 就是我觉得这个短片也带给我一些思考，因为嗯，比如说在我工作的中国，我们往往认为当一个历史时刻到来的时候，或者当一个公共事件到来的时候，我们需要经过很长的时间啊，等这个事件结束，或者等这个。 时刻过去，我们经过很长时间的反思，经过很长时间的沉淀，我们才可能去创作。但是我觉得，那也是因为电影它呃拍摄往往是需要有一个大规模的这样的一个组织。但是我觉得，对于呃疫情期间这个短片给我的启示呢，就是说电影仍然可以快速的对正在发生的现实进行干预、进行表达。 啊，那当我看到，就是包括来自希腊的、来自其他地区的导演，同样的一个命题里面，对于，呃，这段生活的感受拍出来之后，我们非常急需彼此之间的信息跟语言，啊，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我我觉得电影还是，呃，这个可以快速的对生活进行。

对着荧幕啊，对于一个情节、一句台词，一起笑、一起哭、一起叹息，它形成的是一种人类的一种共识啊、呃。我觉得这种理解，当然在以前学电影、拍电影就知道，但是再也没有经过疫情之后，我们更加这个痛彻，就是更加深刻的理解这一点啊、呃。那这是一方面，再一方面呢，我觉得那就是。 我在那篇文章里里面也写到，就是新科技它往往是分众的，就是把众人分开的。过去我们看电影是一百个、两百个人在一起，现在我们用互联网看是一个人在看，啊、呃，变成一个一个的个体。人类还是非常需要面对面的这样的一个交流，彼此的这样的一种感染。那经过这次疫情之后，我觉得我们可能对这一点更加的有一种呃，就是呃深刻的理解了吧。 Peki, e, festivalde gösterdiğiniz filme gelirsek. Şimdi son filmlerinizde 10 yılları aşan hikayeler anlatıyorsunuz ve bu hikayeler Çin'in yakın dönemine mercek tutuyor. E, Deniz Mavileşene Dek Yüzmek, doğduğunuz şehirde e, yani o filmde, o son belgeselinizde doğduğunuz şehirde bir edebiyat festivalini takip ediyorsunuz. Ama yine Çin'in yakın dönemine mercek tutmaya devam ediyorsunuz. Acaba bu daha önceki filmlerdeki anlatının bir devamı mı? 呃，对，一直游到海水变蓝，它应该呃讲述是从一九四九年左右一直讲述到今天，因为里面有四四位作家啊、呃，第一位作家已经去世了，是他的女儿，就是马蜂。马蜂这个作家呢，他主要是在我的家乡长期生活、长期写作。 呃，那其有其余的三位作家啊、呃，他们有的出生于五十年代，有的出生于六十年代，有的出生于七十年代，那他们的讲述构筑起来，共同构筑起来，就是中国当代的这样一个七十多年的历史，这是一方面，它有一个比较长的时间。 呃，另外一方面呢，是我觉得是农村是非常重要，因为这里面所有的人都在讲他们农村的经历，呃，因为中国社会过去是一个农村社会，那现在最近这十几年呢，就是快速的城市化，呃，快速的城市化之后呢，对于更年轻一代年轻人来说，他们并不是太理解农村，但是城市是相对于农村存在的。 呃，长期的农业社会会给我们带来很多生活的道德的、价值观的、生活习惯方面的很多影响啊、呃。那要我们理解今天的城市。 其实是要回到农村去，所以这样的话，这个这个影片它既有漫长的七十多年中国当代历史的讲述，同时它的讲述的重点又放在了十四亿中国人有七七亿多中国人生活的地方，就是中国的农村，来面对这场变革。e g e s l d e o k t k r e p o r t a a r v a ama、呃、konuşan kafalar t a r z n a n d a uzak b i e s t e t i v a s 呃，e, e、因为这个影片呢，就是呃，嗯，首先就是因为这段经历，呃，我希望能够找到当事人，然后由他们来。当然，这段经历、这段故事也可以用虚构的方法来呈现，但是有时候我们是需要通过纪录片找到一个真实的当事人，他们作为一个历史的证人，然后证明这一段历史、他这一段生活。 啊、呃，它是真实存在的过啊、呃。那比如说，这里面很多作家都回忆起了这个童年时候的饥饿啊、呃，吃不上饭。你像贾平凹啊、呃，就有这样的回忆。包括呃，六十年代文化大革命这样的一个政治的灾难，给中国人带来的这样一种伤害啊、呃。我觉得在这里面，通过电影去寻找到历史的证人。 留下这一份证词非常重要。另外一方面呢，就是嗯，他们的这个除了他们的讲述之之外，啊、呃，以还更重要的是也有他们所生活的环境啊、呃、和当代中国当下的这个。 生活的这个观察跟描述，他们是结合到一起，所以这个影片它一共有十八个章节，啊、呃，就像小说一样有十八个章章节，它相对来说是用一种非常主观的方法来结构起来，就是中国人在这七十多年里面经历跟遇到的。 非常多的问题，而这些问题，我相信它不仅仅是中国人，它全世界的人啊、呃，比如说吃饭的问题、恋爱的问题、生病的问题，啊、呃，这些都是嗯不同文化、不同地域的人都会面临的，啊、呃，所以这在这这个角度来说，这部纪录片也是相对来说我第一部，它的材料是非常写实的，但是它的结构方法是非常主观的，像音乐一样把它结构起来。 Peki, e, 土耳其电影就是我从一九九八年这个开始关注到呃西兰导演，我不知道多尔基文怎么说啊。Uh, 那时候是他的影片《小镇》啊、uh,，在柏林电影节，那是我第一次看他电影。那之后一直就非常关注他的影片啊，uh, 一直到这个最近的影片，包括《远方》啊。 Şahasiyah, Peki hiç tanıştınız, konuştunuz mu? Yoksa uzaktan mı takip ediyorsunuz? Çok İnşallah, seneye o zaman festivalde sizi tanıştırmaya çalışırız eğer gelirseniz, eğer her şey yolunda giderse.

呃，那、uh, 在这个之外呢，就是这个疫情期间，就主要是写剧本，又在写新的剧本。呃、uh,，我想最起码是可以待在家里写剧本创作不，不不要中断吧。嗯、hmm.。Peki, ee, çok teşekkür ediyoruz bizde bu online sohbeti yaptığınız için. İnşallah kısa zamanda dediğim gibi görüşmek üzere. Teşekk. Teşekk. <g ül üyor> Thank you. Thank you.